以荧光 party 为主题的台东跨年晚会，12月31号晚间8点在台东市海滨公园国际地标登场。现场除了赠送荧光饰品，还有荧光造型比赛。台东市民戴廷臣以邯郸爷造型带着女儿上台走秀，成为优胜，获得 iPhone 5C 手机一支。倒数后，晚会以6分钟的高空烟火秀迎接2014年。肖凯丽、黄清海采访摄影。